好，大家好，我是每天都很努力的为大家搜罗一些免费项目的号毛上校哈。如果看过我们上一期节目的朋友们呢，我觉得因为时间关系，上校会把这个内容分裂进来为大家分享我们继续来分享我们下面要讲的3个链接这个链接呢，就是免费送200个猫猫币。猫猫币呢，最近呢，我们大家就知道狗狗币比较火还有柴犬币最近的动物币都比较火，所以现在也为大家分享这个猫猫币，说不定哪一天也会把它涨起来。我们看一下最近猫猫币的有什么情况，到什么价格我们直接登录我们这个 CoinMarketCap 这个也是比较大的一个交易所它基本上市面上所有的区块币呢都可以在上面收到相应的信息在什么交易所可以有那所有信息我们直接在这里搜猫猫币搜错了应该是这个因为前阵子大家也搜过了或者我们直接搜 cat 猫猫币有什么 cat cat 还有好多结果相应的到时候不应该是送这个吧现在的股价是3块半3块524小时内的价格，1年的还低价跟高价1个月之内最低这个月最低是5毛钱，最高是6块8还是有点前置的送200个希望是送这个吧猫猫币。然后呢它是怎么玩呢？网址的一样的网址打直接把网址拷贝了之后呢，因为上在这里有登录过的，它是有识别你浏览器的 ID， 所以呢我是在无痕窗口上面把网址打进来然后呢这个是我的主要的一个 ETH， 这里一定要输入你的 ETH 的地址我是怎么样呢？平时上下是开了好多个区块链地址有一个是主号，然后其他的小号，然后这个我还没去登录的然后看一下上下现在有几个已经邀请了9个1100个币，奖励900个一样的然后上下吧我还没注册的把它登录进来，然后这个验证上集上在也说过是什么一回事然后好登录了之后呢已经有了，它也是奖励了200个然后呢它在这里这个主要的大号刷新一下1200个我邀请一个人他是奖励100个，然后奖励我总共邀请了10个人，所以奖励1000个，所以呢我的1200个再加上我每一个小号里面奖给我每个小号的200个，等于是200个的话是2000加上3200个3200个再算下，如果是真的按这个币的来算的话还是蛮爽歪歪的然后它是怎么样呢？它这个币是用门罗币的算法去中心化的去刮然后它是跟波币不同，猫猫币总量是有限的，每3年减半3年减一半
啊，一样的哈，总发行量是2100万个啊，算法也是比特币的算法。好，这个就分享到这里啊，然后继续来讲第二个，就是抽 BNB 啊，把网址拷贝之后呢，抽 BNB 呢，直接在这个平台啊，这个我叫它叫做小狐狸啊，它也是有游戏可以玩的啊，然后呢，因为上在这里已经登录过了，那你们也可以直接在这里啊用 Gmail 来登录啊。用 Gmail 登录的时候，它会提示你，因为上下我这个的 VPN 是被它限制的，所以呢，你可以用这个直连的方式啊，然后再有需要的话，它就会自动的识别你是直连，然后当你需要登录Gmail 的时候，它就会自动的跳到 Gmail 注册，然后呢，我这注册登录完之后呢，就按这个 BNB 啊，它这个上架已经玩过一段时间了，已经有一些币在上面了哈 ，BNB， 然后呢它这个主要是拿2个币啊 ，BNB Boss， 有这个 Satunsa 币，这个上架也不知道是什么币来的啊，我们直接可以在这里搜一下，也不知道值不值钱。哎，这里原来是有的哈，看一下现在是多少钱啊？不值钱啊，说不定某一天还是值钱的哈。我们看一下1年，哎，还是有一点啊，那就有空就经过白薅吧反正进来了就直接把它薅了吧，说不定某一天也像柴犬币或狗狗币一样，本来就是一个笑话币，现在被炒作起来了反正进来的也是白薅，一样的。验证，然后领币，就这么简单successful 2个，它2个币都是每20分钟就可以领一次哈，每20分钟就可以领一次，我这个就差不多可以领了然后呢，它上面这里有几不同的币都可以选的哈。它这里有它网站自己的币BFG， 然后BTC， 好，然后游戏怎么玩呢？这里上下就玩过这个骰子，按你平时赌的份额，你有兴趣也可以玩一下，不过上下只是一些小娱乐，就拿个0.5来试一下好，然后呢，大家看不懂呢，可以直接把它翻译这个网站也还有一种功能，就是做质押不过呢，上下不太建议在这个网站上面做任何的存币跟投资因为我们是主要目的都是为了白薅羊毛然后呢，我们选好这个金额之后呢，它这里会显示胜率我们试一下扣了 0.5， 然后没中，再继续。我们现在手动也可以自动每一局完了它就会自动的去滚，Go， 没了吗？滚它是会自动自己的去滚的有中了其实1比1
1:1.4奖励的也其实不太多现在就随便玩一下好还亏了，虽然赌博还是靠运气，建议大家不要赌博，要挣钱还是薅羊毛还是挺有乐趣的然后呢，我们继续来介绍第3个每天登录就可以送这个狗狗币，还有一些 ECB， 这个上家也不太懂一些 ECB 是什么懂的朋友可以在下面留言一下。好像这个也是个比较大的一个币种来的哇，现在币价1600挺高了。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去操作就是这个丸子，把丸子拷贝了。就是这个丸子跟登录，把丸子打入来之后注册注册之后呢，它是我们把它翻译成中文。注册完之后呢，上在这里注册过了好，跳过来呢之后呢，操作很简单翻转在下面这里你来到这里之后呢，最好在你提前准备好你的ECB，去你的钱包上面把它录下来之后，把你的地址打进来 save 就 OK 了然后狗狗币一样，狗狗币去你的钱包地址币狗狗币之类的然后搞上你的狗狗币之后呢，打入进来 save 就 OK 了。然后玩法很简单，就是每天登录，每天登录都有奖励就好像上去打卡一样我刚刚登录的12点前之后登录的我12点前登录的话，我还可以好多一天每天的奖励都是会加的然后到第6天还可以转轮盘然后第7天翻2倍先连续打卡第7天就翻倍还有一个奖励就是像我一样把你的推送链接给到别人，让别人去注册这个也可以自己多开几个号码之后可以去薅羊毛，不过你多去开几个是需要邮箱的，所以这个你就需要多个邮箱去薅这个羊毛了。然后呢，这个网站呢同时也是有这个游戏可以玩的这个游戏在这里它奖励的就是这个 DAI 这个币我也不懂看一下 DAI 没手的这个币可能是它像这个小狐狸一样，它有自己的网站的代码币吧。然后呢，这个游戏呢，其实这个游戏上家玩过2局，有点像我们之前一段时间很流行的口红游戏。好，加载成功了。我们试玩一下，很简单的，就是之前一个口红游戏，好像后来也有好多小程序也是开发了这个游戏的很简单。这里上的这部就简单的不玩了。好，继续上下这里说一下它怎么样提，它是每天固定的就会打到你的钱包的只要你的这个信息对的话它就会每天自己打到你的钱包就每天登录就可以了好，今天要分享的3个内容就到这里大家喜欢呢可以为上家点个免费的赞你可以把这么好的信息转发给你的朋友。好，
今天讲的内容到这里，谢谢大家，拜拜。